是啊，他就要那一边，那干脆就拍那一边。摸了风水，风水宝地。我那边就2个嘛。挺温馨的啊。这老阿姨有点高。白天来逛，山海南联南，很开心啊，一层很享受啊。国关书院啊，大家下午好啊！今天是2025年11月6号，星期四啊，下午2点50分。现在在福建省福州市啊，白马南路3线洲大桥。哎，我特别兴奋啊，跟前面那个太和堂中医馆就在那里啊。有一个实体店，一男哥们儿跟他聊天，聊了半小时，他特别喜欢历史。我估计他能看到这个视频啊。他是一个中医馆嘛，写了有针灸啊什么，就进去，跟他聊了一下，也是咨询一下嘛。我本来想的是针灸能把我的右脚的脚底有时候走路异响嘛，也观众知道，就进去跟他演示，又是很尴尬，走5步啊，走6步，只响了一下，他还好听到。他说：“我说对，就这个响声，走路有点响。”他说：“你疼吗？”我说：“也不疼。”我觉得这医生啊，虽然他年龄估计跟我差不多，只有35岁，非常专业。他说：“你是不是有扁平足？”哎，我说：“有轻微的扁平足。”你看看各位，就这么一个走路响声的一个问题，这医生是诊断是最正确的，就跟扁平足有100%的关系。你看前段时间我们去那大田县，他说我有腱鞘炎，其实没有任何炎症。昨天我们就到福州那边黄山村嘛，那医生说我筋短之类的，这医生这个正确。我从小就扁平足，各位，我后面有锻炼这个足弓，就是中等轻微的一个扁平足吧。他就是走路代偿啊，腓骨各方面也都正常，全都正常。他就建议说不要走太多路，我说我没办法，有时候拍摄要去很多地方。他说你干嘛？我拍视频的，啊，他也很喜欢历史，真的懂得起小伙子。我说泉州很多全方言派，他也全都知道。我说古时候河南贵族移民过来的，聊得挺开心的。他可能真的喜欢那种历史正史的人吧。啊，他问我前面那个什么吴石还是谁，我说对，在罗州古镇嘛，在泉州3坊7巷，我们也聊了半小时吧，啊。反正我跟他聊，我有个放心了。我的右脚的人说没有任何问题，纯粹是扁平足，有时候走路你代偿嘛。我说对，我说我初中就体检的时候有扁平足呢，医生就说你不能当兵之类的啊。我好像我父母我有观察也是扁平足之类的，这个就跟扁平足有很大的关系。红绿灯没有是吧？走，先过去，先过去吧。你看看我们一个脚的问题啊，跑了好多诊所，得了不同的答案啊，复诊非常重要啊。就这一小插曲吧，如果改天有机会我们再聊吧。搜索我的账号，他可能稍微看了一下吧，上一次啊，苍峡新城是吧？上一次大概夏天的时候，我来到这个福州上下杭历史街区，当时晚上9点10点了，当时就没进去吧，或者当时比较暗。今天又白天来到这边，我们看一下这边叫下杭路啊，我应该没记错，叫上下杭历史街区这么一个地方，就在前面啊。我们去看一下，很可能是名人的故居啊之类的。跟一个聊得来的人啊，其实有时候可以多聊一下啊，因为你懂你的人，你们聊得很开心嘛，他是哪的人？他是福安的，是可以讲的吧？他可能会看到这个视频。我说对啊，福安我去过，就宁德那湾屋乡吧。我问他是福安市区的还是他福安市区的啊？他没事也会附近多走走逛逛啊。上次就这样进来吧，就骑电动车、自行车路过，共享自行车，这边会外面站个保安。当时的榕树的树叶子非常茂盛，然后又是晚上嘛，我就没有进来啊。今天我们逛一下吧。我是真的没有说要对这里一定要拍或者怎么样，对我来说啊，只是一个正常的散步，简单的记录一下，并没有想太多。
就上次晚上没来，我第二天直接就走了嘛，也没有说一定要来这边嘛。啊，今天赶得好，大家有缘分了，地上也是这种青石板吧。有一些游客，可能核心的区域会更多游客吧。啊，这么逛下来啊，福州还挺大的。啊，这种可以，让你拍照的地方，我还没有爬山哦，各位，你可以算一下，福州鼓楼那边有达米美食街、三坊七巷，现在上下杭历史，这个街区那边有这个爱情岛，爱情岛对面有这个烟台山公园之类，又可以让你走几个小时，外围的还有马什么山这个山，周围有几十个镇，对吧？你这么一说，有好多地方啊。就你真的一天两天是逛不完的，就真的每个地方要去的话，怎么逛？哇呀，这一个东西进到眼睛里去了。走右边还是巨大的一个柱子啊？走右边还是左边都可以啊。先右边吧，好像他们都往右边多一点，但右边是好像感觉往滨江路那边去啊。也是这种上了年纪的中年人多一点吧，或者老年人，因为现在普通的周四啊，晚上我预计啊人会更多，我觉得现在刚刚好，就不需要那么拥挤，你挤的到时候还不知道会干嘛。可能会有些故居吧。鱼丸啊，我刚刚也是吃了鱼丸，福州鱼丸真的好吃。谚语福州可能指的那个燕肉还是什么？他们叫湖州人啊，湖州人啊。你在云南取经啊，求经。Welcome to 秋景。每个地方啊，它有自己的这个方言，各位。你看福州怎么公馆，挺大的一个地方，弯弯绕绕啊。可能我们还得原路回来。5点前先用。这边是另外一段，各位，我们走回去吧，走回去好了，或者走那里能左拐啊，回去。就是我感觉这里是回到那三线洲大桥下面的啊，有这个感觉的。那么我暂停看一下啊。各位，我暂停看了一下，跟我的预感差不多。那前面回到那闽江那个边上的一个滨江大道的话，就回去了。但是视频背面我看了一下，又回到817中路那边了。那老观众知道的，我们第一次到福州的时候，那817路去了好多次，晚上逛，白天逛啊，没关系，就我们随便就走走好了啊。这边也是老年团啊，就是说在这个地方可能外面已经出去了，外面要到小区了，就有可能有一半呢，我们大概就是下杭路进来的嘛，三通路嘛，反正就是说有上杭街我们大概在这里，然后通到这里，就大概这边没逛的，没关系啊，我们只能逛到一半了，全是一些叔叔阿姨，身体真好啊。往这个新河巷走走吧。隆平路是袁隆平的一条路吗？有可能的。真正的佛跳墙啊，各位，弥勒佛坐在上面。这边这么老式的洗手间啊！哇，浙江人啊，那个人。观音庵的。红孩儿啊，大边这个造型啊，跟那个广西玉林云天宫一模一样。进去一个660吨重的一个大的弥勒佛，全金色的，各位。左边也是温暖的这簪花之类的，挺温馨的啊。老阿姨有点高，新河巷7号。
书叙茶馆，就是说喝喝茶，叙述一下故事的这么一茶馆吧。这边的榕树我感觉是长势不太好吗？各位，要么瘦瘦的还得给它扶着，要么就是说，就是环境太好，反而它长得不太好吗？各位，可以看一下啊，是吧？或者它树根就给它切了，还是怎么样？长势不太好。这边有个桥啊，很像那兴安桥啊，兴安桥啊。水流还可以吧，剩下流过来了。兴安桥，老的石头桥啊。不是老阿姨啊，是她女儿，把她看成老阿姨了。这边走对面那边就出去了，回到小区了。1992年啊，我1岁的时候立的这个啊，走这边吧。对面感觉是小区出去了，或者到其他地方。福州啊，尽量白天来逛，各位。那这几个榕树就长得还行，因为它榕树枝繁叶茂的一伸展啊，就有时候视线啊。就比较暗，你尽量还是白天来逛。山海难言啊，或者反过来读吧。里面也有进来的，我们要不也走里面看一下？走里面再绕回去吧，这么绕绕走走啊。别走那么快，别走啊，快点！他们从哪里出来的？像个迷宫一样，一个大的。一个正方形的一个这么地方，三三两两，懒懒悠悠，这是新的词语是吧？李国平啊，比较重要吧，手艺人啊，非常认真的。咪咪来了，摸一下吧。哇，长得有点难过啊，今天不开心啊，天气不好是不是？咪咪，咪咪，还外八的脚啊，咪咪，摸一下吧。摸一下啊，好乖的性格，鼻子塌塌的啊。这外国的猫，外国的朋友啊，很开心啊，这一层很享受啊，做一个人类的马杀鸡啊，好开心啊，这有没有蛋蛋？很开心啊，标记我的味道呢。这绳子给你电线呢，那里还有一个猫咪。再见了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走吧，走这边，绕出去吧。撸个猫猫啊！那刚刚那几个人可能是走错了吧？这里不通了。你走这边吗？哦，我明白了，各位，那几个人走错了，那条路啊。咪咪又看到了，他可能想出去啊。咪咪，他好淡定，像个卡皮巴拉一样的。他作为一个猫，可能不活泼啊。这里面死路啊，他们是走错了，我以为呢。苗族的是吧？愿意啊！要坐起来。坐起来。就这几个人，刚刚走错了。我以为里面通的，反正撸个猫也不亏啊。这么多茶馆啊！就刚刚那里面是走这里出来的啊，我担心出不来呢，可以出来。里面没人进，走这边吧。皮影戏来了，真正我们这个国粹啊。
喝喝茶，悠悠哉哉的。也是一个会馆啊，继续往下走了。大的一个香炉，做的像葫芦啊，看一下是佛教的还是其他的东西。那个刚刚那中医馆那哥们儿跟我讲了一个东西啊，他说福州的游神跟泉州的游神不一样。我说泉州的游神我有看到，就是那个千里眼顺风耳，他说不一样不一样。我見你企喺度唔行，那神啊神，这福州这边就是出现的神要多一点，张真君主殿啊。真君啊！福州这边的游神啊，跟泉州不一样。他就是说让我有机会要来这边看一下游神啊，有机会到时候看一下吧。他说了一个细节，就是说你站在这里，如果游神队伍走你这里过去，你得看1个小时都没关系，就神仙比较多。哇，眼里进了什么东西啊？国关书院啊，哇，眼里进了什么东西啊？谁能拨一下？给他拨了。等一下，眼里进了一个什么灰什么的。或者照着镜子得给拿出来，右眼好像流眼泪了，哇！你以为啊？我们走右边，走右边吧。你在那边？右边回去了啊。没有了，那是吸管的声音。这台江区指台江码头是吧？来了。里面餐馆下午也坐了好多人。戴個帽，而家走了。你真会显肉这是香蕉树啊，香蕉树在那站。各位，我右眼现在流了好多眼泪，因为刚刚进了一个什么东西啊？是个灰还是或者这种树叶子落的一个小东西啊？哇，流了好多眼泪，因为眨眼睛或者揉不出来。再拍吧，单眼睛再拍我。三通桥下线啊！音乐也是那个平安门啊，一个观音庙吧。这里看，哇，这也是压了一个乌龟啊。又走这边又有一个桥梁，这边好像出来了。这样子我们再绕回去吧。古时候的这个战士啊，哇，这眼睛可真够麻烦的。等一下找个镜子或者手机自己看一下，给它弄出来。这边能回去吗？这边可能还要再绕回去啊。各位，我们多拍一下吧。就是这边来一趟是真的是不太容易。它晚上呢，这里会视线比较暗。我说话比较直接啊，就是你来这个上下杭历史街区，最好是白天来，你拍照视线也比较好。大家看到了，福州很多路都是这样子的，就是这个榕树树叶子一遮挡，你再好的路灯也没有用了啊。它晚上又比较暗。再加上这城市吧，夜生活并没有像泉州那么丰富啊！我是非常清楚的，因为第一次我就在福州市中心鼓楼区整个地方，那什么8一路、5一路，我逛得太仔细了，我太知道了。所以我只有一个好的建议、好的提议，如果你逛这边，包括3坊7巷啊，
您如果来逛的话，白天来，不要晚上来。晚上来啊，5、6点也行吧。对面又出去了，我们这样子进去再逛一下吧。对，那天来啊，各位，我想起来了。反正夏天我来的时候，当时骑共享自行车走这里过来，我当时拍房价在前面拍的嘛。晚上这整个附近，哎，说实话，9点10点就没啥人了，他也不让摆摊，这些省会城市管得严嘛。我当时骑自行车走着这里，他这里是开放的，班上坐了这种安保人员，我当时就没进来。晚上9点10点没人嘛，可以进来，当时我没有进来。现在白天我们又来到这里，还是来到这里，再进去再走一下吧。这个呢，这条路应该是通到我们视频下航路进来，就我刚刚暂停的那个地方啊，方向感是一样的。这边也是这种，你最好买点东西吧，18块一杯啊，可以接受吧？你买完之后，如果能坐在那里坐几个小时，钱也能赚回来。哇，眼睛还是疼啊，砸一砸，希望能给它砸下去吧。平行的，有时候啊，其实无所谓，我就担心这一段没逛到呢。你看我们进去绕了一大圈，还是回来了，这一半还是能逛到的。跟我想的不一样，我以为是可能我把这3坊7巷的经验给它搬过来，就是福州3坊7巷啊，那里名人居多。你在这边的话，就有一些这种宗教的，有一些这种神话人物祭拜的啊，这个还是。包括我们刚刚就是一小河边吧，啊，还是有些不一样的。啊，福州恒气厂第1车间啊，你看之前这里就完全很乱的哦，各位，这里是生产车间的，也就是说后面又有一个庙，你能想象吗？可能前面是谁家住在这里的，它跟那3坊7巷完全不一样。那3坊7巷是各个领域的，比如诗人、作家、政治家、名人，他住在那边。你到这边，这会馆又是那种商人的了啊。维修的，还有佛跳墙多少钱？它有什么区别？188，还可以吧？几个人吃的话就还可以啊，一个罐子里面很多肉是吧？House， 你看它的洞天就叫 House， 跟我这七仙女洞的翻译是一样的。这普通的洞啊，你就用 House 就可以了。你如果是探险的洞啊，要 Cave。再跟大家这个。跟着我复习一遍这个七仙女洞的英文翻译啊。第8塑料厂啊，第8出生又来了，塑料厂呀。还有一些那个算了不进去了，还有供销社啊。七仙女洞啊，英文正经的翻译就是 Seven Fairy Cave， 我的翻译 Seven Women Hall 就这个意思啊。又是会馆，看到没有？下航路啊，回来了。可以。链子没有，骑不动的这个，这是让你观赏的。它房子的这个有些建筑有点像3坊7巷，应该同一时期的，100年前的。什么帝王界啊！走回来了吧？走到中间给它结束吧，各位。这是酒库了啊，酒库。挺舒服的，温度也刚刚好。有时候其实也并不一定要说很多话，各位。你一个人来这里的时候，你像我这样，我说真心话，各位，不是拍摄的话，我自己看看也就走了，我也不会讲那么多废话。有些话呢，都是一些基础的信息，跟大家
还是要说的，比如说榕树啊什么的，不同的时间点什么时候来，这些信息其实对有些人重要的。我之前拍火车站也是，有些人真的没坐过火车，好多个18岁不到的小姑娘上大学第一次坐火车，她说谢谢你，还发一个这个机长的手势啊，谢谢你博主，你拍的火车站，我从来没坐过火车，借助你这个视频，我了解。就知道怎么坐火车，看你怎么过安检，哪里刷身份证，啊，身份证就是车票，跟着你这个视频学会了，啊，你到香港那个视频我也是参考，哦，原来那个香港的签注是那么回事啊，是这样子。我现在在这里也是嘛，我们就说一些基础的信息，不需要说其他的。你最好白天来，你只要知道这个信息就好了，你到晚上来啊，乌漆麻黑你就知道没法拍。会馆的右边全是会馆是吧？哎，这眼睛眨巴眨巴，好像东西给砸进去了啊！砸进去，它进到我脑袋里了吗？砸的差不多没了。城乡博物馆，进的人不多，进。这个坐的地方有意思啊。S 型的，像一个人鼻孔堵住了，鼻中隔偏曲啊。大部分人都有鼻中隔偏曲啊，各位，这个病跟我的脚跟视频开始讲的一样，不需要治它。如果你觉得很严重，堵得不能呼吸了，那要治一下啊。它就骨头堵住了，这有时候人体的这个结构，哇，这要进去吗？要挑战一下吗？非常深的一个项目，有幽闭恐惧症的，算了，我们这边走完也差不多收尾了。2天住完了就不要了，2天住扔掉了。背着书包给我累了。那扁平足有什么办法呢？天天练足弓也没用，我感觉。有时候说到这个事儿吧，有点绝望。嗨，这遗传的，各位，有些人足弓很好，有些人高足弓，足弓太高了。你像我这样又有点扁平足，这足弓有，但是又不是说明显的特别明显，怎么样都尴尬。嗨，刚刚是哪边绕进去的啊？上新航、上下航，这英文啊。要进去吗？走哪边呢？哦，我们刚刚是那里进去的，我们是等一下，我们是上下航这条路进来的。这样子吧，各位，我们已经逛完了。其实啊，我们只是逛了这一大部分，绕一个圈从这里出来，那这一部分还有一点点，行，加一点吧，在这里给它加上吧。就是拼音啊，上面我以为是英文什么的，再加一下给它逛完吧。就是一些这种是民国的吧，一些建筑延伸到现在一直没有动它。很适合下午茶的。上午来有些也没有这个氛围，就是下午就适合下午，各位，就下午1、2点、2、3点，几点钟，你也别搞到晚上，下午这里走走就很舒服，就当散步了。晚上回家追个剧，对吧？然后睡觉，一天就过去了。这里还有这个酒店，隆平路，还是隆平路。那还搞了一牛角啊，福气的院子啊，多福多财。是当地的黄建活动。他拍戏吗？还是什么？两个阿姨说笑的。是在看这个是吧？众将之门啊，时空之门啊。有个人在讲解啊，我们走这边绕过去。
他们可能是一个团队啊，旅行团的。直接看。他写的2023年公布了，难道之前没开放吗？啊，我们到了龙陵顶啊，可以竞拍呀。龙陵顶啊，听到了。左边这个音乐，非常的振奋人心的音乐，停了啊！前面好像假山小区出去了，右边看一下吧，收尾结束吧。新店装修中啊。上杭路啊，现在在上杭路啊。对，是啊，他就要哪一边，那干脆就拍哪一边。摸了风水那边好吗？我不好啊。风水宝地啊。我那边就2个嘛。我忙着哈。胡赳赳啊，胡赳赳就湖州啊。湖州来了啊。好，各位学员，我们现在在上杭路啊，虽然商业非常的比较的狭窄。上杭路来了。上杭路、下杭路这么平行的。哎，等一下去哪里呢？这边有些地方其实我都来过了，就是前面81那边什么路啊，817中路嘛，然后其他的地方，这边回去了，这边应该是通到那个，就刚刚交警管制那里进来的入口了，它跟前面那边下杭路平行的。这中间有个这种休闲的区域吧，马头墙来了，这么大的这么长的马头墙，也可能就是一个单纯的墙吧，这有点不太像，有点离谱了这个。断了再给它绑上，断了往脸头打个结，绑上，接着开。来一个。看一下吧，这个各位上杭路给它补充完吧。113号也没有多远了啊。哟，这是谁呀？这地方是悠哉啊，招商的地方啊。阳峰别墅啊。要上去吗，各位？我不知道啊。慢慢拍吧。别墅啊，采风别墅，我刚说错了，那个角度看错了，各位。我不进去了，那别人家里面有什么好看的？拒绝加班啊，这个开始玩起来了是吧？这边只是住的地方。哦，这里有厕所，去一下吧。我们去。你们先包给我吧。去。那个阿姨带着她妈妈啊，来这里游玩啊。那边这小区住满了，从那晒的衣服就看得出来啊。还有个篮球场。谁有办法给他那个什么买？人家有些可能有，就是比如说你直接验那个，然后他也够胆了，对不对？他是这样。这什么进出口的这个一个股份有限公司，看到吗？繁体字啊，年份没写啊。以前的公司。走的有点累了，各位。不知不觉又傍晚又晚上了，这一天又不知道稀里糊涂的又拍完了。走回去吧，绕了好几圈啊！视频有没有1个小时啊？
高跟鞋有这个民国的感觉，不可移动文物啊，它还写的挺清楚的。我就说啊，它这年份是2013年，我更正一下，刚刚看错了，2013年。我在想它是12年前公布的，难道说漫长的时间里面这边啊没公布没开放吗？那就不知道了。是这样子的感觉。这边福州商会了。这么小的地方，现在的商会啊，都会建一幢大楼，你可以到有些城市看一下，每个省份都有那种商会的啊，都是商人的一个地方。好像差不多了，那边要绕回去了，啊，手举的已经发麻了啊，真的发麻了。左边是和氏祠堂啊，又回到这个装修的地方了，走出去看一下吧。这边也是海丝之路，好了，出来了啊，那里又绕回去是吗？啊，这边也绕出来了。好了，各位。我跟大家说一些总结的话，结束已结束吧。2025年11月6号，逛了一下这福建福州啊，也可以说市区里面上下杭这个历史这么一个街区啊。我还是那句话也说了几遍，您最好白天来。你看现在各位，你晚上来就附近就比较黑暗，就是说你这个游览的心情啊，拍摄的这种画面啊都会受影响。当然你不介意就无所谓啊，或者当时时间没法掌控，对吧？第二个，我刚刚看到那和氏宗祠有个感慨，就我刚刚包括视频开始跟那中医馆那哥们儿聊天，我们聊了一些历史的。我说福州跟泉州其实完全不一样，把省会定在福州完全有道理。我说因为在这个泉州那边很多其实古时候1、2千年的河南的贵族移民到那边。他说对，我说真正老底子的这个历史，包括一些名人什么，其实还都在福州的。就最早的这种原住民啊，他在福州多一点，包括福州的历史各方面。那哥们儿也很赞同我。是啊，他是这样子的。我说如果把省会定在泉州或者厦门那边，其实是移民过来的地方，对不对？你看我们在泉州，紫园传芳姓黄的，其他这个各种，比如说饮水盐派，有姓钟的，也有姓陈的之类的，各种盐派，各种的这个分支，那其实都移民移过来的。如果说一个省份的就大家想一下，如果四川成都大量的是广州已经移过来的，那四川成都能当这个四川的省会城市吗？你跟古蜀的这巴蜀文化有关联吗？你起码得老底子这东西在这里吧，对吧？就是我们逛完之后，各位，这也是我们在这里逛了接近半年总结的这么一个非常珍贵的，可以说一个历史的一个观察，是这样的吗？这里福州包括莆田。包括其他下面从来不搞什么传芳盐派，因为他原住民就居多，就不是说古时候贵族的河南人移民过来的。我只说河南人居多啊，就反正古时候的河南人跟现在河南人也完全不一样。古时候的河南人可真的是贵族，打仗了担心这个家财这个财产怎么给他保留下来。你现在河南近代史100年，你看看，有些人真的是逃荒啊，怕饿死之类的。算了，我就不往下讲了。这是刚刚看到和氏宗祠有一些感慨。你包括广东，你姓什么就姓什么，皇室宗祠怎么说？你到泉州吧，有些观众你知道，到哪里到村子里都是传芳盐派，他的姓氏也不告诉你，他是告诉你是移民移过来的。江西赣州啊，各位一通百通的，什么客家之乡全是汉族人。以前比如说北极匈奴啦，他人移过来了，就汉族人移民过来的嘛。就这意思吧。反正有些历史啊，其实一两句话就能讲清楚的事情，就这样子吧。有最后感慨的一些事情。好了，下期节目再见。拜拜。